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李先生，45岁，来自山东，企业职员；单女士，42岁，来自山东，无业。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他就是家里的王，一言九鼎。他就是服从者和执行者，打工还有工钱呢。我在这个家里就是费力不讨好。他就爱唱反调，不信自己老婆，信外人。你希望对方怎么改变？多给我一些空间，多给我一些男人的尊严。我就希望我们能多沟通吧。这是家里的女王啊，听起来，啊，这丈夫现在不干了，要揭竿起义了。说说具体的情况吧。我们两个是婚介所相亲认识的，时间不长我们就结婚了。结婚之后发现三观不合，然后生活习惯也不一样。她在家里就是一个女皇帝，上管天下管地，中间管着呼吸空气。晚上我睡觉的时候可能会打呼噜。记得有一次我吃完晚饭在客厅沙发上睡着了，忽然间就一盆水就泼过来了。我当时那个气我就急了，我说你干什么呀？他说我吵到他什么都不收拾就坐这睡觉。我说我休息一会儿，我不是故意的。他就不愿意了。我打断一下啊，就是我这个老公打呼噜呢，确实声音比较大，我感觉他已经严重影响到我的睡眠了，并且我们两个人自从结婚呢就没有在一个房间里睡过觉这么多年。因为他的声音第一是确实很大，那一天呢他下班回来以后，当时我还在哺乳期嘛，我是希望我的老公下了班以后可以和其他的爱人一样帮我干点事情，或者在我旁边陪我说说话拿拿衣服。他却没有，回到家呢一下就躺在沙发上就睡着了，呼噜声震天。当时呢我确实也是没有管理好情绪啊，拿着一碗水呢就是吃饭的碗嘛，直接就浇到他脸上了。然后我也尝试过忍受改变，比如说让他侧着睡啊，或者我忍一忍啊，或者戴上耳塞啊，都不行，都不行，或者是我先睡着，然后他再睡啊，都不行。那你就知道都不行了，还拿一碗水泼他脸上，这也改变不了什么呀。当时也是确实也是生气了嘛。当时因为他在哺乳期，可能荷尔蒙什么还没调整回来。对对，当时也确实也很生气。那这老公怎么应对的呀？这一碗凉水泼脸上，吵起来了，然后我就上厨房去收拾那些碗筷，我越想越生气，我就都摔了。后来我也想这个事儿，他在家里为什么这么强势？就是因为这挣钱比我多2倍，挣钱多他就能这样吗？问题他不是这一次啊，上一次他半夜里他喂奶，我睡觉了，他睡不着了，他踹开门把我叫醒了。为啥踹门叫醒他呀？我们那个小孩吃奶吃到2岁，我都晚上没有脱过衣服睡觉。就感觉一起来要喂奶嘛，接着要哄他或者换尿布啊什么的，一脱衣服一穿衣服会着凉，我就害怕传染给孩子。我觉着我真的是过得很辛苦那段时间。我希望我的爱人，我的老公，哪怕是不能替我哺乳，也会我哺乳的时候起来帮我倒杯水或者拿拿衣服，或者是陪陪我。但是呢，他就在那个房间里一直睡觉，呼噜声还震天。我当时说实话，我有点不太平衡。打呼噜自己是控制不了的。雷老师打呼噜吗？不打，但是我有这么一种情况，就是如果我特别累，我身边有一个人睡得特别香甜的时候，我心里就会不爽。对，如果他睡着没声儿，还好；如果我特别累，他在那睡得很爽，呼噜还震天，我就咬牙。他就是之前睡觉的时候呢，我也录过一段声音，你可以听一下，他到底是什么样的声音，我是不是能忍受得了？啊，听一下。嚯！还行，不是那种最惊心动魄的，最惊心动魄的那声，你老担心他下一口气上不来。没了。对他这还算均匀。哎，男同胞们啊，你们睡觉接到过妻子的投诉吗？不是，首先啊，我打呼噜。你这么瘦还打呼噜？这跟胖瘦有关吗？但是我不知道我呼噜是多大，我老婆没给我录过音，但是我肯定是打。但这事儿其实说是一小事儿吧，但是也挺大的，因为每天要真在一起生活哈，这的确是要克服的。但我可听说很多夫妻啊，因为老公打呼噜，一旦老公出差不在的时候，妻子还没这呼噜声还不习惯了，他还嘲笑我呢，他从所有的亲朋好友面前都嘲笑我，说我小铃铛打呼噜王，我的呼噜声音隔着30-40米都能听得到。妻子，我问一下啊。有时候打呼噜呼吸障碍，它其实有可能会出现一些危险的，你考虑过这个层面吗？考虑过，带他去过医院，他是说这个地方有一个，这叫有个什么腺体肥大，好像是这样说的。当时建议呢，他去动手术，
完了以后呢，我的老公呢，他就是很害怕。我有同事，他们有做过那种手术的，术后1年又恢复了。对，徐长他这种情况没用，我也用过偏方，都试过。哎，那你俩在家吧还能分房间睡，这要出去旅行啊、玩啊什么怎么住啊？我们一般出行都订2间房。这只是生活的一个角度，但是咱们那么多夫妻，有很多我估计打呼噜很响的，也能把日子过得踏实喽。您2位的问题应该不止于此吧？他当然不是因为光打呼噜啊，他管得太宽了。连我上厕所他都给我规定时间，我只要在厕所里面超过15分钟，那门就砸得震天响，我得先上完这一遍出来，然后回头我再进去，再重新计时。有的时候在家里我上个厕所的时候，他出个声音，我都认为是他在喊我，我心里哆嗦。我这为啥管他上厕所呀？这个事情吧，主持人，我也让大家来评评理。我老公呢，每天早中晚3次是必须要上厕所的，而且一待呢就半个小时到1个小时。我感觉他其实并不是生理上的非要上厕所，他是在里面刷手机、刷抖音、看小姐姐们跳舞。我没有，就是在逃避对家庭的这样一种责任吧，或者是干活了。所以说我就给他规定时间。你说我逃避干活，我逃避什么了？所有的家务活都是我在干，擦桌子、抹地、扫地、收拾厨房、做饭、洗碗、洗衣服、换被褥、晒被褥，这些东西都是我干，我怎么就逃避了？这个细节能对上。刚才泼他一脸水，不就是因为他在沙发上睡着了没刷碗去吗？对。那看来刷碗是他刷，没错。是我承认，我承认我们家的家务活是我老公干的多一些，但是我感觉家庭生活不单单只是谁干活这一项来。不，这2件事儿，我们在说的是，你说他逃避家庭责任，对不对？对。他到底有没有逃避啊？没有，我生气的点是他在厕所里，在看一些我不喜欢让他看的东西，刷小姐姐。不是，这事儿有证据吗？没有。我帮你问个问题吧，先生，你这是半个小时也好，1个钟头也罢，在里边是不是就想自己清静会儿，玩手机，干点自己想干的事儿？是。妻子对丈夫是要求还是挺多的哈，那丈夫觉得他除了这些要求以外，对你好吗？我感觉他对我没有爱。我生着病也要干家务。有一次我晚上回来以后，我感觉浑身冷，然后我做好饭，我说我不吃了，我上床上躺一会儿。他也不问我什么缘由，然后他就只是直接领着孩子去吃饭去。他吃完饭了回来叫我们吃完了你去刷碗去。你跟他说一声，我浑身发冷。我说了不行，刷完那个碗我就像虚脱了一样，我躺床就不敢动了，但嘴里特别渴特别干，我就喊他，我一遍一遍的喊。后来过来，你干嘛？我说我喝口水，你给我倒杯水来。然后一会儿那给你，我一喝是凉的，我睁开眼一看，晒花的那种水，他端过来就给我喝了，我还长着病呢。咋回事啊？我们2个人呢，就是说他是在生活上属于比较细腻的那种，早晨起来要喝温水啦，生病的时候喝温水啦，或者是只喝纯净水啦。而我呢是在生活中属于大线条的人，我不管是什么水，我只要是口渴了，我端起杯子来就喝。也不可能是浇花的水你都喝吧？因为当时去给他拿水的时候，随手就拿了一个杯子过去嘛。不，咱换位思考，不知道那个是浇花的。你不觉得有点对不住你老公吗？有点对不住他。那你跟他解释道歉之类的了吗？当时解释了，他就是说我不爱他，对他关心的少。你觉得关心的多吗？我自认为我还是一个好妻子、好媳妇的。那不是你说一下你关心他的点好吧？举几个例子啊。关心我10年没买过衣服了，您觉得他关心我多吗？关心他的点，我刚才想了想，我们每次打了仗以后呢，我会主动道歉，主动找台阶儿。一般呢，我们无数次的大大小小的打仗，不管是谁的对错，一般都是我主动给他道歉。我往你脸上泼碗凉水，然后我跟你道歉，然后我给你喝浇花的水，喝完了我再给你道歉。你觉得这时候我是不是已经挺欠揍的了？是啊，道歉这事儿不叫优点好吗？是，咱们说话做事讲道理，咱得。就是有的时候情绪上来吧，有点上头，没有控制住。那你说个正向的对他好的，比如他的事业呢，你支持吗？他对我什么都不支持。前几年那时候电商微商刚开始的时候，我也想去搞个副业，因为我工资比较少，所以说他就很强势。然后我就想找回点男人尊严，我也想学着别人干点电商微商，2000多块钱的入门费，就是不同意。2000块钱私房钱你都没有？ 2000多块钱从我这儿是笔巨款，太不容易了。
老师，我这么跟您说，您相信我前些年的时候，我每个月零花钱是200，我还要吃饭，我还要修车、交电话费。我所有的事情都在这200块钱花。我的老公呢，他没有抽烟喝酒的这些习惯。单位上呢，早饭和午餐是管的，然后晚上回来呢是从家里吃。他基本上比较节省，这点我认可。所以我当时感觉，别管是200也好，后来涨成300的零花钱，我感觉这1个月呢是足以可以负担的。300也是我斗争了好几年的结果。我对我自己也比较节省。更重要的原因呢是前几年，包括现在嘛，你给自己买衣服吗？很少，并不是说我节省他不节省我。更重要的原因呢是前些年呢，我们家里呢还房贷。我老公的这个想法呢，就想把这个房贷呢还个20-30年。就是细水长流嘛，慢慢的还。我是想呢，在1-2年之内就把房贷还清，后面的生活呢就更宽裕一点。在这个问题上呢，他就是感觉很不理解，所以确实是给他的零花钱在头2年非常的少。那人家攒不下私房钱，想干个这个自己的小生意，投个2000块钱，你咋就不能借他点呢？我原话是这么给他说的，不能让我为你的幼稚去买这2000块钱的这个错误。我感觉我的老公在这方面做事情欠考虑，不太成熟。有的时候只是朋友或者别人的一句话，我要去干微商，我要干什么项目，然后我感觉那是挣不到钱的。事实证明，也确实很多失败，所以这事儿也没干成呗。我最后我干了，借着别人钱，然后无论是从电商还是微商里边也挣了一点，慢慢的经过了大半年的时间还上了，然后也的确是没成。问题，他从一开始他就否定我呀，他就说我不行，就干不成。我当时也是赌气，我就想干。我找了5个朋友借的钱，那还行，1个月200块钱还能交朋友，这朋友很明显不是什么酒肉朋友。哎，那孩子呢？当爸爸的会买点什么东西？没有， 200块钱够吗？没有，就是因为这零花钱的事影响我和孩子的关系了。上次我就问过孩子，我和你妈妈，你感觉我们俩谁好？爸爸好。我心里很高兴。我说妈妈呢？妈妈更好。我说为什么呀？他说妈妈给我买礼物，妈妈给我买玩具，妈妈给我买书，妈妈什么东西都给我买，还领我去吃好吃的。爸爸没有钱。为什么这个妻子啊，就把日子要过成这样苦哈哈？收入也应该不太低吧？也还可以，是吧？我的人生观和价值观是把这些零碎的这些小钱省下来，然后去买更有价值的东西。可是你能看到你老公因为这样不开心吗？他不是一点不让我开心，他是完全不让我开心，而且他省，只是说，孩子是家里的希望，这个要用好点的。他是我们家的门面，他也不能省。那你是家里的啥？我不知道我是家里的什么。原来以为他是挣钱多，那个可能是因为觉得有那种优越感，是吧？可以俯视我，但是他现在辞职了，他也没工作了，也没收入了。我挣钱比他多，我回到家还是这个样。单女士，你为什么要辞职呢？因为前几年嘛，像好多地方也课也没法开，没法上，大家都能理解，所以呢，正好就在家里嘛，然后一直也就没再出门。所以不是辞职，是被辞职，是这意思吗？可以这么理解。更重要的原因呢，我感觉我们家现在该有的都有了，房子也有好几套，然后也不缺啥了。好几套，这就是我说的成功的点在这里。而且我的老公呢，只看到小的地方，并没有看到老婆的成就。成就是什么？说一说你的成就。我们结婚10几年嘛，差不多13年。你在我们当地呢，有三套房子，都是你们省吃这么俭用。对对，白手起家买的，而且到现在为止呢，贷款全部结清，就没有一点点负担。问题是你那3套房子让他高兴吗？有房子肯定是好啊，这是一个价值的体现。但是上面也不是我的名啊，这没关系，夫妻共同财产啊，这个咱们不担心。就是我问一下，你在儿子面前挨过骂吗？挨过呀，就是今年年初，那时候正月里，家庭聚会，本来说是我5点下班，但是当时突然有个急事儿，我就给他发了个信息，我说我6点到，我6点10分到的。进了包间之后，他就给我掉脸子，就不愿意，就生气，就质问我守那么多人。不光是守着孩子，关键是呢，他说的这个10分钟，在我的认知里，10分钟能解决的事情，它就不叫大事儿，就不叫很着急的工作。还有另外一个生气的点呢，就是我一遍遍的给他打电话，他一遍遍的摁我的电话，然后亲朋好友都在一起，我也感觉非常没有面子。亲朋好友请的是谁？家里人。家里人。然后他进来，当时你说他的时候，
就是儿子看着，儿子也在，哎，你是很生气的那种，大发雷霆，还是说偷偷背着说你这人怎么这样？你是哪种？也没有背着，也没有很生气，就是正常的说出来。那这顿饭吃得愉快吗？没吃，他带着孩子走了。我问一下，谁家亲戚？老公家亲戚。哦，是儿子的爷爷奶奶那边的，什么叔叔伯伯婶儿。对。我问一下，将来你儿子的儿媳妇儿跟你们一块儿吃饭的时候，把你儿子和你们扔在一屋里，为这10分钟扭头带着你孙子就走了，你什么感受？可能觉着，媳妇在掉脸子嘛。你不觉得自己儿子窝囊吗？有点。哦。哎，就你们这种状况哈，这么多不愉快的事儿，提到过，比如说过不下去了。有啊，就前几天周末，我带孩子出去玩，我带他在外边玩了一天，特别累。回到家之后，我和儿子都躺沙发上，但是他从卧室里面出来了，就看我俩往沙发一躺，四仰八叉的，就说你们起来去洗澡。我本来想着我说我休息一会儿我再去，他不知道哪阵风又抽了。不行，现在立刻马上就给我起来，脱衣服洗澡去！我也急了，我也觉得窝囊，我很憋屈，我直接就把他滚，我别过了，我们离婚吧。孩子当时吓哭了，他就哭着说：“爸妈不能离婚，爸妈不许离婚。”我心碎，我心疼，所以。我来咱栏目组呢，就是想，因为我还有半辈子的，我不能再这样活了。我是个男人，我也有自己的尊严。再这样活下去，我不是抑郁，我就可能会发疯。我也想有我自己的人生精彩的一笔，我也想过得和别的家庭一样，很幸福、很美满、很温馨。妻子，这可丈夫是发自内心心底的呐喊啊，忍不了了，到头了。那你对他还有感情吗？那是一定的。我感觉，我自认为，我们之间没有多大的毛病，而且我自认为呢，对你的表现在哪儿呢？今天是谁要来的？我。来的诉求。我就是想让他改变，看看老师能不能开导他，能不能让他认识到自己的错误。能让他性格上发生改变，然后对我温柔一些，他不要再这么强势，不要把家里当做他自己什么的笼罩着。我感觉我就像在家里是一个木乃伊，什么都被他缠得紧紧的，但是只要把那绳绑着，就是让我去干活，就像提线木偶一样，什么都只听他指挥。我也想有自己的尊严，得到尊重。我问问咱们这对夫妻啊，你们怎么看待？其实我开始还是挺羡慕姐姐的，因为她能出去挣钱嘛。我也想出去挣钱，但是我老公不同意。这个大哥吧，我跟他也挺共情的，因为家务活嘛，我们家也是都扔给我。我感觉所有家活扔给一个人干嘛，肯定是干不完，也挺累。大哥可比你苦重，家务活干，钱也得赚。你看你老公笑呢是吧？啊，你笑啥呢，先生？但他赚了钱没钱花。对。兄弟过成这样，那换做我的话，我肯定受不了，过不下去了就。哎，一对比，你觉得自己幸福吗？大同小异，差不多。哎呦，大同小异差不多。也不幸福啊！来听听我们老师给这个家庭有什么样的建议吧。我先说一下，因为可能我比较年轻啊，但是我也介绍一下我的状况。我也结婚了，我也有孩子。我老婆挺爱我的，反正对我挺好的。你挣钱多？我也不是，你挣钱多，可能也有这个原因，但不全是啊。但是我觉得在这个社会上，应该就是男人挣钱多的话，可能就会不受委屈吧。如果女人挣钱多的话，可能男人就会受委屈。可能我遇到很多家庭都是这样的，但是也没必要说像您这么委屈啊，就是一会儿这个把水泼脸上，一会儿因为递个水什么的就要吵一架，打呼噜什么我觉得都不是问题，因为我爸我妈也打呼噜，然后也把我养这么大，也挺好的呀。只不过就是互相的理解一下吧，互相的包容一下。可能在这位姐姐来讲，她是比较强势的心理，她觉得我能跟你过，给你生个孩子都已经挺给你面子了，就是在我听来是这样的啊。
如果作为一个男人来讲的话，您呢就是没有太多的男人的魅力，我觉得还是没有足够征服他。平时生活当中啊，爷们儿一点也挺好的。你们这个家庭不对呀，它不是以爱情为基础的。你从一开始你就没有找一个自己会爱上的人，这有刚才小白老师说的一样，就是这个男生你从来没有征服过他，就他没有爱上过你。反正我是这么感受的，因为很简单，爱它有一个很明显的先决条件叫心疼，就是你这个男人在生病，对吧？这个时候我多多少少会有一些心疼你，但你实际上是一点都没有的。第二个，你对他是有敌意的。敌意是什么？敌意是你们不是一个阵营，包括是他迟到10分钟，迟到10分钟这件事情，就算你今天你是一个教练，你是一个训练师，你的学生迟到10分钟，你可能会不高兴，但你肯定不会转身就走。你转身就走是因为跟他产生了一种巨大的敌对性，所以你和他之间没有情感连接。刚才他说你们儿子说了一句爸爸好但妈妈更好，我心里面是很难受的，你知道为什么？因为我觉得这个孩子那么小已经学会了生存法则，他知道在这个家里面谁是支配者，我必须要取悦和讨好这个支配者，哪怕这个人不在我身边我也得这么说。你想你这个小孩那么小就已经要为生存而战了，多可怕。所以我经常说有的时候我们要理解一件事儿，就是我们努力奋斗努力赚钱，我们拼命买房的目的是什么？我们的目的不是为了让自己有更多的房和更多的钱，否则的话就像你一样，你会变成一个效率怪物。你一开始的时候你就是个效率怪物。什么是效率怪物？我只做对的事情，错的事情哪怕是能够让别人开心我也不做。这陆琪老师真的是深入浅出地剖析了你们家庭现在的现状。我不知道妻子你听进去了没有啊？陆老师解决家庭问题是非常有自己的方法的。正在收看我们节目的朋友也一样啊，如果您也遇到了一些情感问题，想要请陆琪老师给你指点一二的话，有个特别简单的方法呢，去搜我们陆琪老师的这个微信公众号，然后就可以找到陆琪老师。同时要亮出咱是我们爱宝忠实粉丝的这个身份哈，就会获得一个新手礼包。我觉得这位女士太太，我觉得你在作茧自缚。其实你是遇到了一个适合你的好男人的，但你从一开始你就给自己背上了一个壳，造上了一个茧。我相信你也是有感情需求的，你也是需要别人爱你，也想要爱别人的，但是你就把自己囚禁在了眼前的那么一点点利益也好，你所谓的成就也罢，你忽略了特别重要的事情，就是我们每一天都要过开心，每天开心，这一生才开心。结婚10几年了，不和老公同床共枕，所以你把你开心的日子，还有你老公开心的日子，你们这个家庭开心的日子，生生的给阻断了。你说我们现在没有能力开心，对吧？我们1个月就挣2000，咱勒紧裤腰带，老公我就给你200啊，咱咬咬牙把日子挺过去，孩子大了那没毛病是吧？那这200我相信也能开心。你家是这样的生活吗？3套房子换不来每天你老公脸上的一个笑容。他做工具人做太久了，他要反抗的，因为他是个活生生的人，他有情感需求，他有喜怒哀乐的自己的情绪的起伏，对吧？如果你还继续往你们这个家庭身上再去缠这些茧啊丝啊绑着你们，他就要破茧重生了。所以我觉得你要自己给自己敲响警钟了，否则最后老了以后啊，现在你们才40多岁，你老公要破茧重生了，那以后他可有的是快乐日子啊！我跟你说，人家现在有工作，你偷笑呢？哎呀，当然他没二心，他是想跟你好好过日子，他只是希望你们40岁以后，对吧？咱们也进入中年阶段了，调整一个方式，原始积累也有了，咱把每一天开心的日子过起来，咱把咱俩之间的爱捡起来。所以我给你们建议，第一件事儿，带老公去把他打呼噜这个事情去医院解决一下，带呼吸机做手术，不管用什么方法，现在的医学一定能解决。你们回到一张床上睡觉，才是你们以后幸福生活的开始。你要说咱还分着床睡，我不管你这打呼噜过不好，我就这么简单一个建议，从真正成为亲密关系那一刻，你们才奔着开心和幸福去了，好吧？2位呢，生活呢也这么多年了，该习惯的都习惯了。但是我就想跟2位说啊，一个10岁的小朋友，他每天看着自己的爸爸妈妈是什么样子，
他已经看了10年，他已经觉得爸爸妈妈是什么样子，这就是天经地义的。我学了10年，我学不会，所以回去之后，咱们怎么让儿子明白，以后如果有一个女孩子，她觉得爱你，前提是她是不是得尊重你的家人、你的亲人，要不然这个爱字从何谈起？你的儿子曾经目睹自己的妈妈是怎么当着自己爸爸的兄弟姐妹，甚至当着自己的爷爷奶奶，把自己的爸爸骂了一遍，骂完之后拉着我就走了。你儿子会觉得，哦，这也叫爱情，这样的夫妻成立的。我妈妈当时就是这么对我爸爸、对我爷爷奶奶、对我叔叔婶婶的。我的妻子将来如果不给我面子，挺正常的。你的儿子10年，他觉得天经地义，一个男人在家里可以每个月赚钱养家，但是1分零花没有。你的儿子已经学会10年了啊，天经地义，家里家务我做，家里钱我赚，家里骂我挨，家里面子我没有。所以如果有一天你看到一个女孩把你儿子放在马路牙子上，指着他的鼻子像训奴才一样训他，你儿子在那儿听着，他连还嘴都不还的时候，这位宝妈请你不要奇怪。我们能怎么做呢？比如说我们回去之后能不能拉着儿子的手说一说他爸爸有什么长处？你看啊，妈妈当初赚钱比爸爸多啊，您说。我有一个事情，我鞋实在是不舒服，能稍微打断一下，把鞋脱了吧？啊，没关系。我对不起，我实在站不住了。大家注意啊，我们这位宝妈，她说我的鞋实在不舒服，我能不能换个鞋？她突然之间第一反应伸手伸给谁？老公。她把手伸给她丈夫，那意思你服我。老公立刻屁颠屁颠上来。所以你觉得这么多年10多年了，你觉得这老公一点靠不住吗？没有，很靠谱。你站不住的时候，第一个伸手，你往他那儿伸，是吧？嗯。所以这些能不能跟自己儿子说一说？就是你要跟儿子说，你就比如说现在妈妈不赚钱了，但是呢，你的爸爸每天在家里依然是和颜悦色，依然是出去工作赚钱，回到家里做家务，所以我们应该谢谢你的父亲，咱们这个家应该谢谢他。你爸爸每天赚钱都交给妈妈，妈妈有时候做的不对，比如说妈妈没有尊重爸爸的家人，这是妈妈做的不对的地方。以后如果有一个女人声称爱你，但是她这么做，你也不要跟她走入婚姻。可以跟儿子这么说吗？因为我担心你们的孩子成长，在你们这个家庭当中，他很难建立正确的婚姻观，好吗？这是我的建议啊。单女士，你爱你老公吗？那是一定的，非常爱。对，我也认可，但是他的爱表达方式错了。他们肯定是有感情。对，我觉得你爱到这个男人极致的时候，你就会产生了什么？怕，你特别怕失去的。以前还好，以前你的工资是他的2倍，你有一个借口是可以我这么去管理你，你得听我的。但现在你更慌了，你怕失去了对他的掌控，所以你把重心转在了孩子身上，你用抓住孩子的心抓住老公，你一定要在他身上找到一个毛病、一个问题，抓在手里。以前是工资少，还打呼噜，所以你把他描绘的一无是处，你甚至于你用造成这个假象，你来让自己更安全，但是错了，因为你老公心里是被伤害的，所以说一定要多去用正确的方式表达，这样对孩子对你们都是有好处的，好不好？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罗先生，25岁，来自贵州；戴烨，唐女士，26岁，来自河北，舞蹈老师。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请给你们的婚姻状态打个分。0分。嫁给他之前，我就知道他不是我之前认为的那么单纯，但我总幻想着他婚后会有所改变，可现实却疯狂打我的脸，这样的日子我真的过够了。50分吧，这几年我过得也很憋屈，他太强势，我说不过他。
我即使想辩解，也找不到机会。结婚这2年，他对我和孩子一点儿都不关心，整日游手好闲。我当初为了执念嫁给他，真的就是个错误。他现在对我只有指责和谩骂，这样的生活真的太累了。哎呀，这妻子说只有0分儿，哎呀，这听我就快负分了，我听到最低的分儿，一点都这个婚姻没给你带来一些你认为想要的东西吗？结婚之前还是很好的，但是婚后之后就，我个人感觉没有一点儿好的东西。差别这么大呢？怎么认识的？怎么在一起的呀？我们当时就是在互联网上认识的，当时我在直播，他进来了之后吧，就是像小弟弟那种人设一样，就是他管我叫姐姐，然后我也比较喜欢这种感觉嘛。后来经过了解之后，我发现他跟其他那些人是不一样的。而且他又不远万里过来找我了，也不像说之前那些人就是花言巧语的那种，从来没有说过什么那些不太好的那些话，不尊重女生的话。而且见到他之后，你也看到了嘛，就是长相呀什么的，一看就很单纯。结果我就相信他了，然后见了面之后，他对我也是特别的好，就是无微不至的关心。因为相处的时间也有小半年这样，之后我就带他去我们家了。他当时是父母安排他就是在国企工作来着，也是因为我的一些原因，他辞了这些工作。他因为你辞了国企的工作呀？是啊。嚯，你是怎么做到的？为什么让他辞这个工作呢？他说我陪不了他，那我就辞了嘛，辞了我就来陪他。本来想带他见父母，但是那段时间他说啊，你去见父母是吧，也不能不带东西，我先回家拿点钱，然后我再回来，你先等我在这儿。结果这一等就是大半年啊。然后莫名其妙要跟我分手，那段时间我就是感觉难以理解，我也不想接受这个事情。然后我也是凭一种执念吧，我就想谈一个恋爱就结婚，而且我对他也有一个很好的考量了那段时间。结果我就说我过去找他一趟，我看看到底是什么原因，总不能不明不白的把这个手给分了。然后我就去他们那边了。然后去他们那边之后，我才了解到他是因为回家相亲了。哎呀，所以他也不单纯呀，也不简单呀。对，确实去相亲了，是我妈和我爸催着让我去相亲的。那你没跟你爸妈说，我准备和一个姑娘结婚了，我为她把工作都辞了？我说了，我爸妈就说太远了嘛，不合适。就是他爸妈也是比较强势的那种吧，非要求他去相亲。我也是了解到这一点，然后他也跟那些女生也互相了解了一下，感觉兜兜转转还是我们2个合适。我又去找他了，他也比较感动吧，可能，然后我们就又和好了那段时间。哦，所以就然后我们就结婚了。结婚之后，很快2个人就怀孕了。怀孕之后，我老公他就总是出去玩，要么就是去网吧打游戏，要么就是这个兄弟叫他，哎，你出来，咱们去哪玩。你们结婚是在哪儿结的？是到贵州生活了，还是在河北？贵州生活，在他们那边去了，所以他那边朋友也很多，经常叫他出去。但是我人生地不熟的，我谁也不认识，他们那边的话我也听不懂，而且我也怀孕了。你天天让你妈妈陪着我，什么去做产检，怎么样的，让这个陪我，让那个陪我，你为什么就不能自己陪我呢？不是，什么叫我没陪你？怀孕了嘛，我们手上没积蓄嘛，我不得说去找个班上。然后他就觉得啊，我这个人啥也没干啊，就是找我朋友玩。他当时他就是的确出去和朋友玩什么的，我没有想到他是这样的一个状态，对我也不好。后来就我们老吵架，导致的流产了，然后我很伤心就走了。我写剧本都不敢这么写，真的就是莫名其妙结了个婚，然后稀里糊涂怀了个孕，吵架吧。孩子吵没了，那你去干嘛了呢？那个男生，我前面也和你们说过，我说怀孕了，我说出去找个班上。你是去找班了吗？不是吗？你是去找班了吗？好不好？你不要在台上在这里狡辩好吗？你明明就是出去玩好吗？你说啥都对，好吧？说上班了呢，行，把钱工资拿来。钱呢？我拿出来了。没有，你哪有？我没有吗？你有吗？你给了他多少钱？没给钱吧，但是他要买啥啊，咱们就买。一天拿快递啊。每天都得7、8个，那都是我自己花的。我当时做主播自己赚的一些积蓄，我花的都是那些钱。那你这2个人吵架生气，老公对自己不好，都气流产了，你这日子还过？你就回老家去呗。对呀，我不敢让我妈知道，不好意思跟家里说这些事情。然后我就想自己在外面先冷静一段时间，我自己去工作。然后我有自己的能力了之后，再去跟我爸妈说。那段时间我就自己去陕西那边了，我学校那边，毕竟也是留在那边，也有一些人脉和资源。过一段时间，他就过去找我了。我就过去找了他，他走了以后，然后我就给我妈说，
我妈给了一点钱，我就去汉中找了她。我也是比较心软，而且毕竟已经结婚了，都已经到这个份儿上了，也不可能说是双方不去磨合一下，对吧？再去挽回一下嘛。我就又原谅他了，原谅他，但是我没想回去，我想我自己先攒一些钱。结果没过一段时间，结果我又怀孕了。第一次怀孕流产了之后，第二次再怀，我不可能再给他流掉或者怎么样，我就想着把孩子保护好。但是他就说，哎呀，你还是把孩子流掉吧。他根本就没有考虑到我的身体状态。我不是说啊，咱现在如果说再要这孩子啊，要钱没有，要啥也没有。不是这个小罗，你觉得这个时候不是时机怀孕生孩子，你别让她怀孕啊！成年人都做不到这个吗？他当时就是喝了酒，你还好意思说呢？他不知道负责，你不知道负责吗？不是好的时候，你让自己怀孕干嘛呢？哎呀，之后这段时间。他爸妈吧还闹离异，就是我怀孕那段时间，他妈妈又给他就是找了一个工作。我怀孕了之后，他爸爸就给他打电话，就说让他回去，说什么他们在闹离婚怎么样，但是人家那边不可能说让你走就让你走，你自己有自己的岗位。然后他就因为这个事情，然后又辞职了。为啥事儿辞职了哟？和我爸妈离婚也有一定因素，和我媳妇儿肯定也有因素嘛。外加我自己也不想在那上班，所以你看，他就不想上班，和当年追你为了追你就是，但是他去跟别人说什么？说是因为我怀孕了，我不让他去上班了，所以他才辞的职。然后他爸妈就给我拉黑了，也不管我了。一个一个说，是因为咋回事呢？每天让我玩那个什么叫做真心话大冒险。我什么时候让你玩什么真心话大冒险了？一玩就玩到天亮啊！就别天你在开玩笑吧？经理过来和我说，他说小罗你晚上都不睡觉啊，听保安说啊。你在那跟别人玩游戏，跟我有什么关系？你不在吗？不是你我什么时候在？我什么时候我当时在汉中好吗？我什么时候玩了？喂，一个一个说，我们都听晕了。哎呀，你爸妈离婚跟你不上班有关系吗？你觉得？没多大关系啊。那你为啥不上班了？是因为啥呢？第二个孩子嘛，第1个月的时候是不想要。我说咱们没工作，他说那咱们就不能慢慢找工作？那我就说好嘛，那我们就找个班嘛。上班了以后呢，4个月快5个月的时候，他说啊，每个星期说请假过来1天陪我。我们这个又没有休息时间，我咋可能说请假？啥意思啊？你俩不住在一起吗？还要过来陪他？不在一个城市，但是离得也不是特别远。咱们这工作啊，请不了假，人家别人领导也不批，对不？那我有啥办法？我也过来不了，是因为这事儿。所以你辞职了。啊，对，辞职的这个事就是因为他爸打电话让他回去，根本就不是因为我只是顺带而已。行，然后后来他爸打电话让他回去了，然后我立马就跟着他回去处理他们家的事情了，也辞职了，然后他爸妈也离婚了，是吧？那爸妈离婚之后，你们的日子过成啥样了？准备生孩子了，然后我们就出去玩说散散心，结果跟他的那个叫兄弟媳妇儿一起吃饭，我们2个女生在一起能说什么呀？无非就是我说我老公多么不好，她说她老公的问题呗。结果没有想到啊，我们说着她媳妇儿就有点就是带感了，就有点难过，就给自己说委屈了。然后她老公看见了，就冲进来，她堂弟也冲进来，我老公也冲进来，一起跑过来骂我说我是挑拨离间，让我少说2句。我说你能不能少说2句啊？啥也不说啊，就直接骂我了。我为啥要少说啊？嘴巴长在我身上，我想早说早说。是你堂弟先出来骂的我好吗？你哄我一下怎么了？他不仅没有，几个人开着车，然后跟我说你走不走？我当然说我不走啊，对吧？我很生气啊，让我坐他堂弟的车，本来就是我和堂弟在吵架，我当然不愿意坐他的车。结果他说那你走吧。那你呢？不是，我就自己一个人大晚上的把我留在那儿了。我确实我们是走了，但是我朋友就是在那个地方啊，我说你到时候把我媳妇儿叫到你们家去睡。和你媳妇儿一起睡啊，然后第2天给他打车让他回来。早上回去之后，我就发现他在那儿呼呼大睡。你中午12点钟回去，那难道我要从晚上一直坐？你别问我是几点回，你好歹发个消息吧。你把我微信都拉黑了，我能发啥信息啊？这孩子后来顺利生产了吗？马上也快生产了，然后他那会儿就非要去开那个鱼塘，跟他哥一起。我说你能不能先不去开？他非要投资这个钱进去。我说现在就留着这3万块钱，然后当我们生完孩子之后，我们自己用。我不想跟婆婆老是要钱。然后我就说你到底是要我和孩子，还是要鱼塘？他说我要鱼塘，转身就走了。我想的是，咱们就3万块钱，咱们能投资一点，万一挣钱了嘞，对吧？挣了吗？你手头没挣。哎呀，这怎么了？我能跟我妈要啊？对，怎么了？有问题吗？我就是没挣。
没问题，没事没事没事。孩子已经快出生了，就一点责任感和对我们未来的这个担当都没有。你说这样的一个人，我当然伤心了，伤心，已经伤心欲绝了。然后那时候我就想着，我算了，我自己生孩子，我以后也不用你了。然后把这个孩子给生下来了。生下来之后，我婆婆那会儿刚把孩子给抱回来，她就想自己抱着进屋，然后她还不让我进屋。她说什么？就说我进他们屋，就是刚生完孩子会有什么血光之灾什么的，然后把门框一关就完事儿了。然后就在这样一个情况下，我老公都不管。我没管吗？我没管吗？你咋管了？我当天晚上和我妈吵了一架，我说咱们家啥时候又有这些规矩了？我咋不知道？我咋从来没听到过呢？然后结果呢就把小孩就给抱上去了。你有跟我说过这些吗？不是，他跟他妈妈吵架还必须得当着你吵啊！到最后这孩子是不是你婆婆让你带了？是让我带了，是我要求抱回来的。说明你老公跟他妈妈吵架有效啊，他管了呀。因为当时这个事儿我也不知道，他没跟我说。今天你知道了，为这事儿还生气吗？那这个事儿就算了，但是他不要扭曲事实，是因为当时我说你既然不想陪我，就把孩子抱给我。他当时啊，他就是说那个什么自己不舒服感冒，然后跑去楼上了，也不陪我住。我感冒了，发烧，他知道发烧到39度多。不是他发烧39度，你让他传染孩子都已经对他让我一直陪孩子，就好多天了。我自己抱着孩子已经好多天了，他都已经该好了吧？不吵了啊！就看来月子里边也有怨气哈，除了老公发烧不能陪你的怨气以外，还有怨气不？那会儿快坐完月子了，然后他朋友就叫他出去吃粉儿，我就心想着，我当然委屈了，我就说你为什么可以出去，我就不能出去呢？你坐月子呢呀？对呀，就因为我坐月子，你不能陪着我吗？他1个月除了这个吃粉都没出去过，就在家里陪着你。对啊，吃粉都没能出去。我前面确实觉得你老公不咋地，我听到这儿我觉得挺可怜的。因为我那会儿情绪也不稳定，对吧？我也不认识这个，我也不认识那个，他不陪我谁陪我呀？坐月子期间情绪很暴躁，我也就跟他吵了几句，吼了几句，是吧？你吼了几句吗？你不是吼了半个多小时？你上来之后，那你为什么要把火鸡面泼在孩子身上？你这是咋回事吧？因为我朋友叫我出去吃个面嘛，对吧？我说啊好，我说想出去，他就偏要抱着小孩出去，好，那我就不去了，我就上来了。结果我就自己煮个面吃，然后煮面到煮完骂了我接近半个多小时，我就行了，说一点得了。结果一直骂，骂到然后我就气了，我就直接把火鸡面随手一丢，不小心把火鸡面丢到自己家小孩身上了。孩子没事吧？他不小心，怎么没事啊？泼他脸上全都是那个红色的那个疹子，那么辣，那么烫，怎么会没有事情啊？他对孩子就能做出这样的事情来，也不关心我，我就感觉在这儿待着也没意思，对吧？完事之后我就说算了，我自己回家，到时候让我妈看着孩子，我自己挣钱去，我也不需要你了，然后我就回家了。他就是在我婆婆的劝说下，也跟着我回去了。他跟着我回去了之后，就天天在家里打游戏，什么也不干，也不说是想挣钱，就在家待着，白吃白喝了。你怎么想的呀，少爷？我上班呢，我在这边找的第一份工作是送外卖嘛。然后是因为有一天晚上被一个车给撞了，然后被车撞了以后呢，他说啊，要不就别送了，然后就让我回家。过了2、3天，我就找了一个工厂的工作。我也不知道那工厂不让抽烟嘛，然后结果吸了一支烟，然后被别人开除了。你送了几天外卖？送了1个多月。那是干了1个多月吗？是干了，但是他挣的那些钱都给自己买烟了，也没有说给我们补贴1分呀。就算他有一个这样的态度也行啊。送外卖没给家里1分钱吗？因为那1个多月是咋回事呢？他让我每天开自己的小车去上班，送完外卖然后又跑回来。每天是有那个租车合同嘛，1个月是多少钱给那个租车公司，剩下钱才是我们的。为什么你一定要开着自己的车去呢？他们家是在村上，对吧？然后我要送外卖的话，就要到市里面送40多公里，然后我就开车嘛，到市里面换个电驴，然后再送外卖。你就是1个月送外卖送出一小电驴的租金是吗？外加小车的油钱。说白了，他根本其实就是吃不了苦啊，就干啥不行，带孩子也不灵，是吧？啊，对，就是这样。那你就没想过我这个雄起一下，我干个啥？我想到干啥了？然后我就和一个朋友去安那个 ETC 外加 POS 机嘛，就把车抵押个4万块钱租个门面，然后结果他听到抵押了，他就直接报警了，报警说喂，我这儿有人婚内转移财产。哎，你有那功夫去天天跟你老公置气，你干脆就别跟他过了，不就得了？对呀，我就心想着，如果是这样的话，我真的过不下这个日子。就你天天盯着他干嘛？你别盯着他了呀！我就想着。今天就是来这儿，他能不能为他自己做的这些事情有一个忏悔，有一个道歉？
他能不能好好的工作，好好的去带孩子，认真的关心我们？毕竟孩子已经9个月了，谁愿意让孩子有一个不完整的家庭啊？那你就少说2句嘛，你真的说的也让人挺头大的。来问问这对小年轻，你们俩是恋爱关系是吧？嗯，吓人吗？挺吓人的。我觉得一个男人如果没有工作的话，就不适合去结婚。你有工作吧？有工作啊，好。我觉得他比这个姐姐还强势，但是我还愿意包容他。这挣钱的男人还是不一样，他就我可以包容你啊，反正我也做出贡献了哈。那老师们有什么建议啊？你们俩其实反映出很多社会问题。我们从女生角度来说，你不要总是以对一个人的第一印象来判定你们故事的走向。因为他的第一印象就是他可能觉得他是个地主家的傻儿子。你们俩的这段婚姻关系里面，其实不管是你的娘家还是你的婆家，其实都不应该去承担你们2个的婚姻带来的所有的负面的结果。因为我们说好的婚姻是应该你们各自走出自己的原生家庭的，可是你们各自回归了自己的原生家庭，然后把2个家庭都弄得很不堪。女生你有一点是什么？就是你不要再幻想。你从遇见这个人之初和你后面你在人生中每一个环节你做的选择，其实你都像一个赌徒，你已经吃了亏了。你不要再指望说你过往的这种思维模式能够让你在现在和你未来人生得到好的结果，这是不可能的。你们2个都应该各自客观冷静的去重新评估自己的生活，你们去想一想怎么去抚育这个孩子。就婚姻这个事情再说，你俩现在应该做好的就是为人父母这个事儿，孩子是无辜的。其实刚开始男生上来的时候，我是觉得他很好的，因为我觉得很可爱，像一只小熊猫一样可爱。然后现在我觉得他有点懒，像一个小树懒一样，确实有点懒。你看你每天都在做掩耳盗铃的事情，你去送外卖了，听上去是很积极的一件事情，但实际可能躲在某个地方在玩游戏呀，或者你喜欢干点什么呀。很多时间是浪费掉了，包括你说你有很好的工作啊，然后因为一些小问题，很小的问题被人家辞掉了，那是不是你不珍惜这份工作呢？你觉得这份工作来得太容易了，那是不是也在掩耳盗铃呢？还有包括你的孩子，是不是你自己真的觉得你自己没有能力去养起这个孩子，同时你自己的心智也没有办法承担你有一个孩子，所以全部下来之后，男生是一个掩耳盗铃的状态。那还有说我们女生呢，其实我觉得啊，任何的婚姻啊都不要有目的性。我觉得婚姻就是留给爱情。你发现如果有目的性的婚姻呢，到最后十有八九都会有很多的问题存在的。过在一起之后，发现这份爱情并不是我理想当中那份爱情，那怎么办？我没有孩子，没有孩子，他们2个一定离婚了。所以就是你们2个现在还是有机会的，从今天重新开始，不要掩耳盗铃了。女生也是很要强，很希望用自己的努力来赚钱的，希望你们能够共同重新认识，重新开始，不为别的，为了你们的孩子。哎呀，张瑞老师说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说了。就你们俩要能像张瑞老师这样去沟通处理问题，就没有解决不了的问题。你说小夫妻在一起是那么年轻，对吧？各自都不算成熟，但咱就因缘巧合组成家庭了，孩子也生了，坐下来心平气和的交流。你看张瑞老师给你们俩都是鼓励，你们俩但凡妻子能给丈夫一点鼓励，丈夫能给妻子一些安抚，不至于打到现在。因为你们还有2家那么好的父母，为了你们真的是无私奉献。我到现在没有听到任何一个你们嘴中说老人出来训你们、批评你们、骂你们、不管你们。没有，你们这真的叫身在福中不知福。所以我觉得对于你们俩要调整各自与人沟通的方式。我们人生有各种选择可以去选，不一定非要这样唇枪舌剑，你骂我，我跟你对着干，不是这唯一的选择。你本身看重的就是他的一部分憨厚老实，对不对？他今天其实依然憨厚老实，你也不能因为他憨厚老实，你就使劲儿训他骂他，把他打压在脚底下。人家坐月子，我还没听说过哪个男人说好到我陪老婆坐月子足不出户啊，我30天不出门，一顿饭都不吃，他就想出去透个风，吃口粉儿。你不同意，他也只好留下了。他其实也是个真的是憨厚老实又懒又笨的一个人。所以我觉得女生，既然你选择了一个能为你奔赴千里
能为你一会儿贵州一会儿河北，是吧？你说东说西，你骂他也就这样了。你要换上别的男的，你骂我试试？你骂我带着孩子跑了，或者我就走了，你要怎么着？我才25岁，那种混的人你更弄不了，还让你骂一句，是不是？所以既然你也看中了他的老实，那你就要在旁边作为一个妻子鼓励他、支持他，你就陪着他成长，你就让他慢慢成为一个能做孩子爹的这么一个男人，这也是你要做的。既然走到了一起，那我觉得你们就珍惜。如果你们觉得这太难了，我这搞不定这个女人，我就看不上这个男人，我觉得不是不能离婚。这个离婚不光是为了你们俩，我觉得为了你们9个月的儿子。如果父母天天这样吵来吵去，谁也看不上谁，对孩子更不好。你们想清楚吧。听完你们2位的故事，我想到一句话，就是唐女士，你匆匆忙忙的嫁人，就是甘冒成为不幸者的风险。这是教育理论学家苏霍姆林斯基说过的一句话，就是你在选择你的先生结婚的时候，我觉得你在前期的考核思考是不够的，因为你们的认识的时间太短了，太快了。我们去选择一位男性，我们进入围城，进入婚姻，一定要考虑的点是什么？就是他的人格底色，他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其实你们现在婚姻当中最大的问题，你是期待他变化的，他其实从来都没有变过。他可能以前也是在家不爱上班不努力不工作，只是那个时候你可能是忽略了他这些点，看中了他其他的点，你选择跟他进入围城。那现在的这个点是什么？当你进入到婚姻之后，你又期待他变成另外一个男人。所以我觉得在婚姻里面，既然我们进入了，更重要的事情去适应变化。就是既然我进入到婚姻里面，我发现你可能做的没有那么好，那我能不能再多给你点鼓励？其实我觉得在你的老公身上，虽然做事情不太坚定，干一个活干1个月2个月，但他至少还有在找工作的这个动力，他至少还是有在前进的一个方向。可能他现在年纪比较小，才25岁。其实很多的男孩子到这个阶段，他的人生可能是迷茫的，自己没有找到自己热爱的事情。其实我觉得恰好这是你们最风华正茂的时代，应该互相鼓励，找到自己的人生方向。在职业上大家互相帮扶，在生活上多多体谅。虽然在开始之前你对你的婚姻满意度是0分，我希望今天你通过我们5位导师聊完之后，至少咱加个3分吧。我们可以看到他身上的亮点，他至少没有眼高手低，我啥都不干，我家有钱，我爸妈给我就是混不吝，我就不干，你把我怎么样吧？他没有，他还是想去为你这个家庭做一些什么。所以我觉得可以调整一下自己的心态，在感情当中不要太去纠结于他对你所谓的关心情绪价值这些。我告诉你，真正过日子没有那么重要，踏踏实实的2个人把孩子照顾好，这才是最真实的婚姻生活。好的，谢谢老师。那我觉得你刚刚已经听了这么久，如果说现在在对你的婚姻状态，你能打个分，咱能不能加一点，打几分？10分。哇，你这情商太高了。的确，我也有强势的点，是。老师说的这些我也能听进去，的确我也是有一些对他的误解。所以你看，这个曹老师其实用女性的这种又温柔又坚定的方式去告诉你们一些方法和经验。咱其实没有渡不过去的坎儿，你俩没有原则性的大问题，对，是不是？是啊。所以如果我们电视前观众朋友也想和曹老师认识一下或者关注一下曹老师呢，可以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上搜索木姐就我们曹老师叫曹出木木姐，您可以回复爱情保卫战，就可以收到我们木姐的这个新人礼记得多加关注啊。我要是打定主意以后的生活，可能对方的妈妈会多帮忙，我就不会那么使劲儿去骂他儿子。唐女士，我干了23年心理咨询，在技术层面我挺佩服你的。为什么呢？我干了23年这工作，我没有本事初次见面就让曹老师跟她老公翻脸。一顿火锅的时间，初次见面一姐们儿，我让她跟她老公翻脸，她老公急了，你别再跟她说了，我跟你拼了。我干不到这个。你得明白，有些人走到哪儿纠纷就到哪儿。说的我感觉挺真的。没事儿，行了，你别接话了。我要是你，这会儿我就不说话。就是好工作，你说不要你就可以不要。这个真实的生活累不累啊？挺累吧，真的。很累吧？对。但是你得面对，你选的你选的，你妈妈早在1年2年以前，你妈妈就知道，没拦住。原本你在家乡
可以跟人商量商量，咱们做个鱼塘啊，等等。明明没有工作，一点不着急啊，咱们出去吃个粉啊，这样的生活。现在呢，你来到了河北，你得脚踏实地，好累啊。但是有一点，小罗，你挺棒的，一个从那么悠闲轻松的生活环境里，你能送外卖送1个月，就算你没认真送，这个积极的转变开始了。你能从原来那种就是吃饱了我什么都不用管，就那么好的一个生活环境，现在你能说我舍不得我的孩子，我想去找个工作，就这个转变成长了。我告诉你，困难使人成长，艰辛使人成长。这个艰辛，你妈妈拦过，你自己挑的。所以呢，站在你的立场上，我就劝你就在河北吧。但是我站在唐女士的角度，我倒真心觉得去贵州。去贵州，你不用管你丈夫，你只需要做一件事儿，跟婆婆相处好。你只要跟婆婆相处好，她的孙子一定好。但是她回那边就放飞自我了，是我婆婆建议她来这边的。她因为她你看只要在你自己挑的，你自己面对，这个妈妈真棒。老师们建议你们思考一下吧啊，毕竟生活你们自己要过，也该学会承担自己肩上的任务了哈，要去承担和面对啊。